朋友们好，我是你们的流浪傻妞，我现在是在云南的西双版纳，我今年准备要在这里过大年喽，就不回我的老家了。昨天呢，我发了一期视频，向大家伙求助，希望你们能帮我找一个合适的地方，我准备要猫冬过年。有很多朋友呢给妞儿留言，也帮我寻找了很多不错的地方，也有很多朋友说你干脆去找月龙他们好，他们那个地方非常不错。妞在这里呢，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啊，谢谢你们这么为妞尽心尽力的去淘这个地方。好消息是咱们现在已经淘到这个地方了。昨天呢也有个别的朋友说，妞跟月龙不是一个层次的，说他们那边一个月收费500，消费水平也不一样，不是一个档次。我就想说一下，有什么不一样的？难道他们开的房车，我开的是拖拉机吗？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人，只是说每个人需要的生活环境不一样。我呢是想找一个安静一点的，要静下。正好呢，我也有朋友要过来。所以说，我才要选一个安静一点的地方，然后让人朋友来之后，他们也要休息，他们不喜欢这种人特别多的地方，他们要过来找我过年，所以说我要换一个地方。现在咱们在的这个位置呢，是咱家一个网友，一个大哥联系的我，给我提供的。这里呢是属于他们家的一个，差不多是一个院子吧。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现在已经安排好了。安排好了啊，搬家了。然后大哥人特别好，咱们可以在这里停车。大哥把院子都划拉的可干净了。这也是咱家网友，这也是咱家网友一个大哥，他们家的这个后院很大一片，可以停车。他们家养的鸡老多了，呵呵，而且环境特别好。那我们就在这里过年了，特别的安静。大哥这边就是有水有电给咱用，完事还有卫生间。然后大哥说我不想在车里洗澡，可以去他们房间里边的卫生间里边去洗。哎呀，又帮我解决一大问题，太好了。大哥家这边呢还有客栈，我朋友他们来过年也不是住一天两天，之后还可以住他家客栈，也比较方便。然后大哥说我停在这里呢，就是说不收我费让我停，但是我又觉得住在人家这里肯定多多少少要用电，水肯定是要每天都要用的，是吧？还要那个用他们的卫生间。我就给大哥说这样吧，我说你也别说不收，我说我一天就给他40块钱，就当是我用电跟用水的了，然后剩下的卫生什么的呢都由我负责，就我住的这一片给他打扫好，然后我准备买点红地毯呀什么的，然后把这一圈都铺一铺，稍微的装饰一下。其实人出门在外哈，都是将心比心的，别人对咱好，咱们呢也要尽到自己应该做的一些事情，对吧？大家伙相互的帮助。你看我从遥远的北方来到了美丽的云南，我觉得这里的人特别的热情。看我穿的这个民族服装是不是也特别的漂亮？我特别喜欢云南这个地方，我去年在这里过的年，今年我又来了这里了。我朋友呢看我今年又来了，所以说他也订了机票，说因为我也要去找你过年，云南太美了。这样的话哈，今年咱们就特别的热闹了。行了，不跟你们说了啊，我要去看大象去了。这边老多大象了，低头不见抬头见，那大象老可爱。